我见过太多人呀，一边花钱买补品，一边把身边很好的东西啊白白扔掉了。就拿柿子叶来说，如今知道它的人越来越少了，实在是可惜。其实柿子叶啊是一味传统的中药，古方里就有记载，它微寒味涩，能清热润肺、化痰通络，搭配得当啊，对常见的几种小毛病啊有不错的作用。第一方化痰浊通血管，取柿子叶10克、山楂8克、陈皮3克来煮水代茶饮，适合于血脂偏高、痰多、舌苔厚腻的朋友。第二方润肺止咳，取柿子叶10克、1/4个罗汉果、1个梨皮来煮水喝，适合经常用嗓子干咳咽干的人。第三方平肝清热，取干柿子叶5克、菊花5克、山楂10克来煮水淡茶饮，适合高血压伴有头晕、口苦、失眠、眼花的人群。最后老杨多一句嘴，柿子叶虽好，但脾胃虚寒的人要少用。这些方子呀只是辅助调理，有病还得看医生。若是在农村捡柿子叶，一定要选无农药污染的。城里的朋友最好到药房购买。老祖宗的经验不该被忘记，但咱们也要科学的运用。大家说呢？